suffering. Everything is twofold. What's joy is pain on the other hand. And what happens when the one that you love is the main cause of your suffering? 各位喜欢彩妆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彩妆师 Ginny。今天要来快速分享这个雀斑的妆容。今天妆容整体的配色是走有点晒伤的那种颜色，在底妆的部分我没有特别上的比较白。今天的唇彩也是选择一个比较裸色调的颜色。这个妆容大家也可以走那种比较欧美一点的路线，可以把你的头发这样扎起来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，我的频道主要是跟大家分享韩国彩妆、欧美彩妆、彩妆技巧以及男生彩妆的彩妆频道。如果你想学欧美、韩国最新的彩妆技巧，或是想学到更多最流行的妆容，追踪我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就不怕漏掉最新的影片通知。我是彩妆师 Ginny， 欢迎跟我一起加入自然彩妆的世界。
Everything is twofold. What's joy is pain on the other hand. And what happens when the one that you love is the main cause of your suffering? I need you like I need air to breathe. 今天的影片分享就到这里结束喽。如果你喜欢这一支彩妆影片，欢迎在下方按赞留言支持哦。想接收到最新的彩妆资讯，追踪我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就可以收到每一支影片的第一手消息哦。期待跟你在下一支影片见，拜拜。